I am 龙龙。今天小龙的料理就是要来做 chocolate mochi cake， 应该是这么煮的。我们现在先量那些粉，来，我们量粉。OK， 350克的粉，3条半，来，来，去。不要300克就了。虽然我要做的是 chocolate， 但是我还想要来做一点特别口味的是 chocolate， 什么 chocolate strawberry 口味的。过了粉过后，再加 strawberry flavor 的粉。非常重要的酵母菌，其实是要用 baking soda， 但是我家没有，大概2大了，我们就把它掺在一起，搅在一起过后，因为我想要偷懒，我们用这个来打，应该可以了。加2个鸡蛋，第1粒，第2粒，然后再加差不多1杯吧。盖起来来搅它，现在。这个差不多应该也是打好的，然后就要抹一点黄油在我们的容器里面。抹完黄油过后，就把面糊倒进容器里面，这样放保鲜膜跟它包住过后，然后静置一个30分钟吧，半个小时，然后再拿去蒸。大火1个小时应该可以，然后记得中间要一直去添水，不然它会烧到干水。对，知道那个蛋糕熟没熟的话，就是拿一个筷子，然后往蛋糕那边戳，跟拿起来过后，筷子那边是干净的话，就是熟了。如果还有一些类似面糊还粘着那个筷子的话，就是没有熟哦，就是这样。喜欢这个视频的话，记得按赞、留言、分享。还没有订阅我的朋友们，赶快去订阅我的频道，然后记得打开旁边的小铃铛，这样每次更新都有提醒哦。我是龙，下次见，拜拜。